绑定了放屁系统后，我被人推下悬崖。千钧一发之际，我放了个惊天巨屁，直接把自己崩上了天。眼见崖上众人被惊涛屁浪掀成淘沙，我沉默了。从此以后，人家打坐，我放屁；人家炼丹，我放屁。直到最后9重雷劫劈下，我气沉丹田，反手一个螺旋托马斯回旋屁，当着众人的面把天雷原路崩回。沉默之中，天道炸了，而我飞升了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达达听书。穿成仙侠文中的炮灰师姐后，我被小师妹堵在崖边，她眼角含泪，一脸气愤地拿出一把剑，往我身上一扔。若师姐想要这破剑，拿去便是，何必污蔑我是邪修？我被砸得下意识抬头看她，剧痛中，书中的剧情蓦然在我脑海里炸开。今日就是原身被关牢底的日子。而那向来冷清绝情的大师兄突然快步上前，将小师妹严严实实护在身后。楚婷婷，你要不要脸？就算这把剑是你母亲的遗物又如何？缥缈剑刃主，青衣师妹天资卓绝，得灵剑青睐是她的造化。你自己留不住剑，就污蔑同门是邪修，其心可诛。被我一手带大的师弟皱起眉头望着我，扬声讥讽。你妈的遗物能给小师妹铺路，那是她上辈子的荣幸。师姐，你怎么这般不讲道理？周围的窃窃私语。大师姐这次太过分了，她居然污蔑师妹是邪修，这是要毁了小师妹啊！高踞上首的师尊终于掀开眼皮。够了，你身为大师姐，难道都不知道让师妹吗？罚你入思过崖底寒狱，面壁10年。何时认错悔改，何时再意出关？韩愈，我心头巨震，那地方出来，不死也要脱层皮。师尊，我有证据。我猛地探向储物袋中的刘影石。就在这时，后颈突然被人猛推一把，身后传来一声轻笑。证据？师姐的证据留着去地府用吧。我心脏骤停，整个人不受控制地往崖下坠。原身明明是发现小师妹偷练邪功，急着找长老举报，怎么就成了栽赃的小人？这群人眼盲心盲，难怪原书里最后被小师妹一锅端了。众人的议论声透过呼啸的风隐隐飘到我耳朵里。小师妹，你怎么直接把大师姐推下去了？推！小师妹无辜又委屈，师尊都下令罚师姐去崖下死过了，我不过是帮师姐快些上路，这也算推吗？哎呀！师尊说的是让执法弟子押送师姐去崖底的寒狱啊！你这样直接从崖顶推下去，这万丈深渊，师姐她只怕是活不成了。二师弟突然打断他们：“你们眼瞎吗？师姐自己没站稳掉下去，关我们小师妹什么事？”紧接着，师尊也冷淡地开口：“张峰说的不错，事已至此，婷婷已经生死不明了，难道你们还要把自己的小师妹也折损进去吗？”所有人对外统一口径，你们师姐是自己不小心坠崖的。末了，他微微叹息一声，只是可惜了之前宗门培养他的资源了。一群脑残。可问题是，我才穿来半小时啊，怎么剧情没改，人却要死了？看了看下面的万丈悬崖，我心如死灰。就在这时，一道声音猛地在我脑海里响起：叮！检测到宿主生命值即将归零，放屁系统强制激活。新手礼包9天雷霆屁成衣已发放。放屁系统9天雷霆屁。好消息，金手指到了。坏消息，金手指跟别人的有点不太一样。我本能的想要拒绝，但是看到身下的万丈悬崖，终究是咬紧牙关。古有他韩信胯下受辱，今有我婷婷屁中求生。用！现在就给我用！我在脑中咆哮。轰隆！一股难以言喻的洪荒之力从丹田直冲天灵盖，我只觉得皮燕子一痛。下一秒，崖顶众人只听得一声震彻九霄的巨响，紧接着是一阵地动山摇。师尊不可置信地望着面前的场景，何方圣人在此地渡劫？狂暴的气浪裹挟着不可描述的气味，从深渊之下突然冲天而起。正假惺惺拭泪的小师妹首当其冲被波及，屁浪把她掀飞，
他那一头珠钗玉簪顺着风噼里啪啦砸了大师兄满头，飘逸的仙裙更是被气浪到卷上去，呼了自己一脸。可嗨嗨，什么味道？而师尊闻了几下后，淡定的表情也终于裂开了缝，他捂着口鼻连退3步，仙风道骨荡然无存。难道是丹宗有前辈在此释放毒气丹偷袭？不对，我剑宗从未和丹宗交恶。在他们的震惊中，我一下被自己放的屁崩上了天。轰隆一声巨响，伴随着碎石飞溅，我如同炮弹般重重砸落在悬崖边缘，双脚深深陷入岩石裂缝，烟尘弥漫。众人张望着脑袋，终于在滚滚黄沙散尽后看清了来人，是被弹上来的我。死寂，一片死寂。9天雷霆屁的威力着实恐怖如斯。大师兄头顶插满被屁崩过去的玉簪，双眼无神，而二师弟整个人被掀翻在地，灰头土脸，就连底裤都露了出来。师尊靠着功力勉强站稳，但手却紧紧地捂住鼻子，再也没之前那副淡定的样子。而小师妹更是顶着一头鸡窝一样爆炸的头发，她手忙脚乱地想把糊在自己脸上的裙摆扯下来，活像个智障。我拍了拍衣摆上不存在的灰，抬眼看向石化的人群，露齿一笑，好心回应：师尊，不是毒气丹，是我刚放的9天雷霆仙女屁哦。满意的看着众人清白交加的脸，我继续道：弟子方才于坠崖途中痛定思痛后，悟了，原来天道酬勤，诚不欺我。哪怕是屁，只要练到极致，也能通天。这不，托您的福，弟子又回来了。屁？你说刚才那个浪是你放的屁？小师妹瞪圆了眼睛，不可置信地开口，恨不得吃了我。大师兄赵天齐也下意识反驳，荒谬。楚婷婷，你休要在这胡言乱语。话没说完，最后一缕没放完的屁慢悠悠地钻进了他张大的嘴里。哦，赵天齐猛地捂住嘴干呕，脸色蜡黄。师尊玄冥真人捂着鼻子的手更紧了，他那张向来古井无波的脸上肌肉微微抽搐。刚才那股摧枯拉朽的力量，那崩裂岩石的冲击波，源头竟然是一个屁，这简直颠覆了他几百年来的修仙认知。楚婷，师尊的声音带着一丝颤抖，你究竟背着宗门修了什么歪门邪道？本来见我活着上来还有些心虚的小师妹立马反应过来，抓住机会大声附和：师姐，你方才污蔑我是邪修，如今看来分明是你自己修炼了这等见不得人的邪术，这才故意反咬我一口，想转移大家的视线，掩盖你自己的秘密吧。要不是我，只怕你是邪修这个秘密就隐藏住了。邪门歪道，邪修。我歪了歪头，气沉丹田，直到感受到屁意在体内隐隐流转后，这才终于露出一个笑容。我只不过是生死关头，心有所感，忽觉一股浩然之气于丹田之中喷薄欲出。这是天道馈赠啊，怎么会是邪道呢？环视了一圈被屁摧残的七零八落的众人，我的语气逐渐冷了下来，倒是小师妹刚才那一推，当真是情真意切啊。如果不是我福至心灵，参悟了绝世神功，把自己崩上来，此刻怕已如你们这群人所愿，意外粉身碎骨，死无对证了。怎么，师妹，我步步紧逼，掏出留影时，你就这么害怕我拿出证据？师姐，你误会了。小师妹急忙反驳，我只是想帮师姐快点去撕过牙撕过，一时情急，这才失了分寸。说这话的时候，她没看我，而是望向师尊和大师兄，哭得梨花带雨。师尊，师兄，你们要相信我啊！回过神来，师尊眉头紧锁，清了清嗓子，高高在上的开口：楚婷婷，你这不是好端端的站在这里吗？可见青衣那一下，并非存心要害你性命，他向来孩子心性，行事有些鲁莽。同门之间，当以和为贵，你莫要揪着一点无心之事不放，伤了和气。望着那一圈人，我冷笑一声，突然当着所有人的面，把刘影石捏了个粉碎。粉末从我指缝簌簌落下，在死寂的悬崖边显得格外刺眼。师姐，小师妹的惊呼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狂喜，你竟敢毁灭你说的证据，心虚了吗？证据？看着周围一圈虚伪的脸，我心下发冷，淡淡开口：无所谓了。
师尊立马接话：的确，比起这些无谓的争执，为师更关心的是你方才施展的9天雷霆仙女癖。他冷哼一声，眼里却闪过一丝贪婪。这必然是邪术，你若是不好好交代清楚它的来源，今日我就将你逐出师门。这是盯上我的屁功了。我刚想遁地而走，突然触发主线任务，以屁服人。任务要求获得原剧情人物的好感值。任务奖励回到原世界。叮，已将放屁功法传送至宿主识海，请注意接收，及时提升屁功，早日达成飞升成就，造福诸天万界。望了一圈虎视眈眈的众人，我冷笑一声，让我获得这群傻叉的好感，这家不回也罢。等等，识海里的9天屁道真经在我脑海里飞快划过，我突然被3个字吸引了注意：草莓屁。一个缺德的主意涌上心头，你们想修我功法？既然如此，我就送你们一份大礼。而那头师妹还在尖声附和：师尊明察，师姐定是坠崖时遇到了什么邪魔外道，才得了这等烟杂不堪的邪法。此等污秽之术，简直是我仙门正道的耻辱。师姐，你快交代，莫要一错再错，连累宗门清誉。我一边打断他，一边剥离出草莓屁的功法。师尊，弟子正要禀报啊！天大的机缘，弟子这就一五一十，毫无保留地告诉您。紧接着，我扑通一声跪倒在地，双手捧出那份散发着淡淡草莓香气的功法玉简，声泪俱下：师尊明鉴，弟子坠崖时得遇上古仙人遗迹，被传授这9天屁道真经。仙人说，此乃上古大能飞升时留下的无上妙法，只是后世无人参透其中玄机，才逐渐失传，并非什么邪功啊。遗迹之中，时间流逝向来跟外界不同，师尊显然信了。他眼睛狂热地盯着我手中的玉简，喉结不自觉地滚动。此话当真？我邪魅一笑，拱手道：千真万确，弟子愿将此功法献给师尊。只要按照此法修炼，当众放出99个响屁，从此就可以加入屁门，习得无上屁功。大师兄突然眉头一紧，厉声喝道：师尊且慢，此事蹊跷。他指着我，一副发现了阴谋的样子。若真是如此，如此威风的功法，怎会取草莓屁这等儿戏之名？为何不叫他那雷霆仙女屁？触发支线任务，屁屁更健康。任务要求，用屁震惊大师兄。任务奖励8豆10斤。我本懒得理会，但看到系统奖励的8豆，顿时来了精神。这玩意儿以后说不定能派上大用场。雷霆仙女屁是那个大能给我留的保命之法而已，草莓屁才是万功之源。大师兄若是不信，我可以当场演示神功。当然，我不会真的傻到当着所有人的面演示草莓屁，毕竟那玩意释放出来的效果，想到功法上的描述，我就想笑。认真挑选了一个功法后，我气沉丹田，将全身所有力气往下使。终于，在9周分屁法的加成下，一个纯甲烷的屁缓缓地被我排出。噗的一声后，大家吓得闭紧了双眼，可周遭却毫无动静。大师兄等了半晌，见毫无动静，顿时捧腹大笑：哈哈哈，什么狗屁大能传承的功法？我看你方才坠崖时不过是人之将死，其屁也响。我不慌不忙，反而露出神秘的微笑：师兄，若我没记错，你是火灵根吧？是又如何？他得意地掐起法诀，指尖跃动起火苗。那，我眼中金光一闪，你敢点火吗？我话音刚落，大师兄赵天齐便不屑一笑：怎么，想见识见识真本事？那可不是你那上不得台面的玩意儿能比的。说罢，他指尖一弹，一缕火苗飞出。轰！甲烷玉明火瞬间爆炸，狂暴的气浪直接将大师兄掀飞3丈远。只见他整个人倒栽葱似的插进了远处的土坑里，只露出2条腿在外面疯狂挣扎。现场一片死寂。二师弟张大了嘴：大师兄炸了！小师妹脸色煞白地望着我：你他妈告诉我这是屁！师尊瞳孔放大，胡子都翘了起来：了不得，此屁竟暗合5行相生相克之理，那岂不是火势越大，威力越猛？草莓屁竟恐怖如斯！我负手而立，
看着他们震惊的样子，淡然一笑。师尊明鉴，这屁之所以被称之为草莓屁，就是因为炸出去，人还没反应过来，就已经红得像草莓了。若此屁修炼至大成，甚至能控制爆炸范围，精准制敌。话音刚落，叮，支线任务完成，奖励8斗10金已发放至储物袋。我嘴角微微上扬，大师兄给力，今晚就给你的屁股来顿加餐。而此时，刚从坑里爬出来的赵天琪脸色铁青，目眦欲裂地指着我：“楚婷婷，你阴不阴啊？”我眨了眨眼，满脸无辜：“师兄，刚才不是你要让我看看你的真本事吗？怎么就这？你……”大师兄刚想再冲上来，师尊突然怒目圆睁，对着他大喝一声：“孽徒，休得继续胡言乱语！”紧接着，他目光贪婪地转向我：“婷婷，这草莓功法快拿给为师看一下。若真如你所言，此乃绝世神功，为师自当为你做主，推荐你当宗门首席大弟子。”呵，我心中冷笑，去你丫的！原主对他如此尊敬，可被小师妹推下悬崖后呢？他照样力保师妹，而我只是假装拿出神功，这老东西就激动地想让我当首席大弟子，真恶心！我憋着一股气，将被剥离出的功法再次奉上。师尊迫不及待地将神识瞬间探入其中，越看他眼越亮，妙哉妙哉！待为师参悟透这功法，带领剑宗称霸修真界后，你就是我剑宗第一弟子。我瞬间对他放了个马屁。师尊英明，但此乃绝世神功不假，只是……我故作为难地顿了一下，只是欲练此功，必先屁崩。只有当着众人面放99个大屁，才能解锁神功啊！无妨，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，必先苦其心志，不过是当着众人的面放屁罢了，又有何妨？我伸出指头，淡淡摇头。那么简单，还叫什么神功？说着，我高高撅起屁股，将头沉了下去。必须用特定的姿势放，这样才能引动天地灵气。见我还在那边比划，众人懵了。小师妹护在师尊面前，荒谬！师尊何等身份，岂能做这等有辱斯文之事？他紧盯着我，师姐，你究竟是何居心？我委屈地眨眨眼，师妹此言差矣。修仙之路本就逆天而行，若连这点面子都放不下，如何正得大道？说着，我转向师尊，师尊若不信，那功法弟子拿回就是。他急了，退下，谁说不信了？我试试又何妨？我乖巧地退到一旁，嘴角勾起一抹笑。试试就试试。只见师尊深吸一口气，学着我的样子撅起屁股，开始运转功法。突！第一声屁响得惊天动地，震得悬崖边的碎石簌簌落下。师尊威武！我带头鼓掌。师尊老脸一红，眼中的兴奋之色更浓，果然有效。为师感觉丹田内的灵气更加精纯了。噗噗！第二、第三声接踵而至。大师兄捂着鼻子连连后退。师尊，这也太……闭嘴！师尊惊喜地大喊：“我找到了！是那非一般的感觉，你不要耽误我参悟无上大道。”他边说边放，噗噗噗噗，连绵不绝的屁让我望而兴叹。悬崖上屁浪滚滚，黄沙漫天，小师妹被熏得眼泪直流。师尊，哦，弟子还有事，先走一步。不准走！师尊进入状态，强制让他们围观，都给我好好看着。什么叫真正的修炼？这屁功你们都给我学起来，等回头宗门大比，狠狠地给其他门派的人露一手。眼见师尊越来越兴奋，系统有点担心。宿主，你这样的话，等他们发现真相，好感度怎么办？我差点笑出声来。这还用担心？到底还是师尊。人老屁股松，放屁响咚咚。师兄和师妹几人相比较就过于年轻，努力了半天，连个屁都死活憋不出。善良如我，悄悄从储物袋中取出系统奖励的8豆，暗中捏碎成粉，用灵力送到茶杯里。取之于民，用之于民。师兄，我贴心的上前，刚刚是我不对，你也累了，喝口茶润润嗓子吧。大师兄不疑有他，接过茶杯一饮而尽。我掐着时间，
在他肚子里开始翻江倒海时，突然高声道：“师尊！”看样子大师兄似乎对草莓屁也有感悟了。哦，师尊暂停了放屁大业，欣慰地看向大师兄，天启也有此等悟性，甚好，甚好。大师兄脸色铁青地捂住肚子，不，师尊，弟子只是有点想窜。话未说完，一个震天响的屁不受控制地崩了出来，噗！这声音跟喇叭放的一样，连悬崖对面的飞鸟都被惊得四处逃窜。我拍手称赞，师兄果然天赋异禀，第一次就能放出如此威力的屁。大师兄羞愤欲死，但巴豆的威力不容小觑。噗噗噗，一连串的屁声如同放鞭炮一般炸响。更绝的是，随着屁声，一股股黄褐色的气体从他裤管中喷涌而出，在空中形成了诡异的蘑菇云。不愧是修仙之人，小师妹看得红了眼，她暗恨，为何人人都放的，就本宫不能放？天启，师尊惊喜万分，你竟已能放出黄梅屁，这可是草莓屁的中阶形态啊！大师兄欲哭无泪。噗，又是一记响屁，这次的气体竟然在空中凝结成了一把剑的形状，剑气化形。师尊激动的手舞足蹈，天启，你果然是为师最得意的弟子，竟能将屁道与剑道完美融合。我憋笑憋得肚子疼，师兄好厉害，能不能教教师妹这招剑气化屁的诀窍？大师兄的脸色已经由青转紫，由紫转黑，他想解释，但一张嘴就是噗。这下连二师弟都忍不住赞叹，大师兄的屁功当真出神入化，连说话都能用屁声代替了。眼见师妹还在暗自伤神，我默默决定今晚给她也来顿巴豆大餐。就在场面一片混乱之际，远处突然传来一声怒喝：“你们剑宗在搞什么鬼？”只见丹宗宗主带着一众弟子前来，脸色铁青。本来想去参加大比，结果隔着10里地我就闻到这股臭味，还以为是哪个魔修在炼制毒丹呢。师尊连忙收起撅着的屁股，尴尬地咳嗽2声。我们这是在参悟一门新功法。正在这时，大师兄又是一个不受控制的响屁，噗！这声音之悠长，堪称余音绕梁，3日不绝。丹宗主的脸瞬间绿了，你们剑宗这是改行做分宗了？师尊老脸挂不住，恼羞成怒，丹青子，你休要侮辱我剑宗秘传，这可是上古失传的草莓屁功法，炼制大成可崩山裂地。放屁！丹宗主脱口而出，意识到自己说了什么后，他脸色更加难看。就在这时，我挺身而出，您看不起屁？丹宗宗主冷笑，不然呢？污染空气的玩意，恶心！我也冷笑。既然如此，那我们不如比赛炼丹，看看到底是屁强还是你强。宗门的人全都愣住了，就连师尊也忍不住纳闷。婷婷，我们见过你仙女屁的威力，可是炼丹那是另外一回事啊。丹宗宗主更是不屑，小丫头，你剑宗连个正经丹炉都没有，拿什么跟我比炼丹？我淡定地拍拍屁股，就凭我的屁。丹宗主嗤笑一声，丹炉借你，我倒要看看你怎么被打脸。看好了，我气沉丹田，对准丹炉底部，噗！一道幽蓝色的火焰喷涌而出，将丹炉团团包裹。叮！触发隐藏技能三昧真火屁。丹宗主目瞪口呆，这是什么炼丹手法？我边放屁边解释，此乃屁道真经中记载的丹火屁，以屁为火，以意为炉，可炼天下万丹。丹炉在屁火中嗡嗡作响，炉盖被气体顶得砰砰直跳，要炸炉了。丹宗弟子惊恐后退，我却不慌不忙，一个箭步上前，对准炉盖，砰！最后一记响屁直接将炉盖崩飞，10颗圆滚滚的丹药冲天而起，在空中画出优美的弧线。我伸手接住，递给丹宗主，请品鉴。丹宗主将信将疑地接过，刚放到鼻子前，噗！丹药竟然放了个屁，把他震出了3米远。见他狐疑，我一本正经地胡说八道：此丹名为放屁丹，服用后无需运功，丹药自会寻找体内浊气，助人排毒。小师妹的眼睛却亮了，若是如此，岂不是可以速成草莓屁？那即将到来的宗门大比，
我暗笑不语。果然不出所料，当晚我炼制好的放屁丹就神秘失踪了。宗门大比当日，万丈霞光笼罩着比武场，四周坐满了各个宗门的弟子，每个人脸上神情都激动万分，唯有小师妹格外安静，一声不吭。直到轮到她上场前，她却突然抬头冲我一笑，给了我个意味深长的眼神。只见她翩然跃上擂台，白衣胜雪，衣袂飘飘，端地是仙姿玉貌。就在众人惊叹之际，她突然从袖中掏出一个锦囊，仰头将数十枚泛着粉色荧光的丹药尽数倒入口中。诸位道友，她声音清越，在灵力加持下传遍全场。今日我要展示真正的上古之道。全场哗然。未等众人反应过来，林青衣已摆出一个古怪的姿势。只见她双手掐诀，腰身下沉，竟在众目睽睽之下撅起大腚，对着台下众人开始猛烈放屁。就在大家都以为她疯了的时候，她癫狂地对着对面大笑，看我用草莓屁崩死你。紧接着她气沉丹田，用力至极，噗！一缕粉色烟雾带着草莓甜香飘散开来，在阳光下折射出七彩光晕。凡屁所过，皆为粉色，爱心草莓在里面飘荡着。原本使出全身功力护体的对手脸色一变，他怒极反笑：“这就是你的上古之道？拿个香屁来羞辱我？”小师妹脸色煞白，额角渗出细密的汗珠。不可能！她发狠似的连换3个法诀，给我破！一连串粉色的屁喷涌而出，衣裙被气体膨胀起来，将会场染成一片梦幻的粉红。然而除此之外，没有任何影响。我站起来，冲着他大吼：“师妹，加油！师尊从小就说你有本事。果然，师兄妹几人就你有出息，连放的屁都是最香的。”小师妹站在漫天粉色烟雾中，那张姣好的面容渐渐扭曲，眼中闪过一丝血色。你算计我？她气得浑身发抖，丝丝缕缕的邪气在她失控的情绪下骤然暴涨。警告！警告！重要人物好感值100。系统突然在我脑海里尖叫。我没空注意，因为此时一股令人感到窒息的气势混杂着血腥味，猛地从小师妹身上爆发开来。嘶！好重的邪气！她身上有邪功！天啊！剑宗弟子竟是邪修！刚才还充满嘲弄的会场瞬间炸开了锅，惊呼声、怒斥声、拔剑声响成一片。各宗门长老豁然起身，目光锁定了台上的身影。师尊更是如遭雷击，他难以置信地看着自己最疼爱的小徒弟青衣。你身上这是什么？大师兄和二师弟也傻眼了，呆呆地看着判若两人的小师妹。哈哈哈哈！林青衣彻底疯狂，他怨毒地扫过师尊和师兄，都是楚婷婷和你们这群贱人逼我的，一群有眼无珠的蠢货，不就是放个屁吗？竟敢嘲笑我，统统去死吧！说着说着，他突然释放邪气，狠狠抽向离他最近的对手。小心！台下有人惊呼。那对手反应极快，怒吼一声，身上爆发出土黄色的厚重罡气，双臂交叉护在身前。砰！黑色触手抽在罡气上，发出沉闷的巨响。大汉闷哼一声，脚下坚硬的擂台石砖寸寸碎裂，整个人被巨大的力量抽得向后滑退数丈，双臂上的罡气剧烈波动，颜色都暗淡了几分。好强的力量！妖女，受死！高台之上，脾气火爆的烈阳宗长老怒喝一声，一道赤红色的巨大掌印凌空拍下，炽热的气息仿佛要将空气点燃。然而林青衣身上的邪气仿佛有生命般，迅速在他头顶凝聚成一面旋转的黑色漩涡。吃啦！赤红掌印拍入漩涡，如同泥牛入海，竟被那邪气漩涡生生吞噬化解了。残余的邪气反而更加凝练了几分。结，老东西，你的火味道不错。师妹舔了舔嘴唇，眼中红光大盛，神态愈发妖异。今日我就拿你们所有人的精血，祝我神功大成。他双手结出一个诡异的手印，周身邪气汹涌澎湃，如同黑色的潮水般向四周扩散。一股强大的吸力传来，仿佛要将人的神魂都抽离出去。而素来跟师妹关系最好的师兄几人，
瞬间就被抽干了身躯。不好，是噬魂术，快阻止他！见识广博的丹宗宗主脸色巨变，厉声喝道。可师妹此时吸收了几人的精魂后，显然功法大成。几位长老同时出手，可他们的攻击如同投入深潭的石子，了无踪影。坏了，只怕我们这方世界无人能抵挡他的威风。眼看那带着死亡气息的黑色浪潮就要席卷到最前排的弟子，恐惧瞬间攫住了所有人的心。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我突然开了口：“你们都退下吧，小师妹交给我来对付。”我一步踏上前，丹宗宗主却拦住了我：“道友，老夫知你修为不凡，但终究是小辈，天塌下来自有高个顶着。你且退后，纵使我等拼上性命，也定会护你们周全。”此言一出，我心头一热，但无人能敌。问过我的屁了吗？说罢，我运转功法，用尽全力，悍然发动隐藏屁功，宇宙无敌黑洞屁。只见一股比林青衣散发出的黑气更为纯粹的气体从我身后涌起，那些气体缓缓聚集，最终凝聚成了一个巨大无比的洞。众人抬眼望去，只觉那洞口深不见底，吞噬一切，连一丝光线都无法从中逃脱，只有令人心悸的黑暗。小师妹冷笑，就凭这个也敢口出狂言？就在她最后一个字落下的刹那，嗡！黑洞猛地爆发出一股毁天灭地的恐怖吸力，林青衣脸上的冷笑瞬间凝固，化作无边的惊骇。不！尖利的嘶喊戛然而止，他在那股力量下毫无反抗之力，瞬间便被无边的黑暗彻底吞噬。很快，洞口急剧收缩，连同他最后一点气息彻底消失于虚无。呵，我心中冷笑，区区邪修也配与链接现代物理法则的究极黑洞争锋？场中一片死寂，众人呆若木鸡，连识海中的系统也传来一阵紊乱的波动。他人呢？终于有人颤声问道。我拂袖轻胆，淡然一笑，活着，但永生永世也休想从那片绝对虚空中出来了。目光扫过众人那写满敬畏与难以置信的脸庞，我悠然转向识海深处。系统，我的奖励呢？系统似乎卡壳了，一片沉默。我气定神闲，继续道：看清楚了，如今此界众生皆对我感恩戴德，顶礼膜拜。众生难道还算不上书中世界？至于那几个人，我顿了顿，语气随意的像在谈论天气，死的死，丢的丢，早已翻不起浪花，自然也做不得数了吧。识海深处，系统终于从宕机中重启，逻辑判定通过，以屁服人，任务目标达成，最终结算，众生感念度 max， 任务完成度 SSS 加，奖励回归原世界通道开启，是否立刻传送？回归。我心中一动，但还没等我回应，轰隆隆隆，九霄之上毫无征兆地炸开一声恐怖雷鸣，所有人惊恐地抬头望去，只见原本还算晴朗的天穹，此刻被无边无际的雷云彻底吞噬。那雷云并非寻常的黑，而是呈现出一种令人心悸的暗紫，云层厚重的如同铅块，疯狂地翻滚堆叠，仿佛一只被彻底激怒的洪荒巨兽在咆哮。云层中心，刺目的紫金色光芒疯狂凝聚压缩，一股纯粹的世界意志构成的威压，如同实质的海啸般轰然压下。劫雷！丹青子失声尖叫，声音里充满了不可置信。他锁定了楚道友，可我们这个世界已经100年无人飞升了。就在这万籁俱寂、生死一瞬的关头，我缓缓地抬起了头，脸上非但没有恐惧，反而浮现出一丝跃跃欲试的兴奋。等的就是你！我低喝一声，身形猛地一沉，气沉丹田，识海中9天辟道真经的终极奥义疯狂运转，一股难以言喻的洪荒伟力从四肢百骸，从每一寸血肉筋骨中奔涌而出，最终汇聚于一点。来吧！终极奥义螺旋托马斯回旋升天辟，给我回去！轰！一股无法用任何已知颜色描述的扭曲了光线，
吞噬了声音的混沌洪流从我身后喷薄而出。它在离体的瞬间便开始了疯狂的、超越物理极限的旋转。那屁就像一个被无形巨手拧转的、横贯天地的超级钻头，螺旋、加速、回旋，砰！这混沌洪流屁以匪夷所思的姿态猛地撞上了那毁天灭地的紫金天雷。在无数双眼的注视下，那代表着天劫的雷云竟被那道混沌回旋屁硬生生顶住了。紧接着，雷劫居然被强大的冲击力给撞翻了方向。我的屁把雷劫崩回去了。不！冥冥之中传来一声难以置信、惊怒交加的意志咆哮。时间真正意义上地凝固了。然后，在所有人呆滞的目光中，天道突然现身。只见他泪流满面地放出万丈霞光，对我哭号：“求你别再祸害我的小世界了！”那霞光带着一种近乎驱逐的急切和柔和的托举之力，瞬间将我笼罩。行吧，盛情难却。于是，在众生呆滞如木鸡的仰望中，我在那七彩霞光中原地飞升。自此，我成了修真界史上第一个靠屁飞升的仙女。系统还在那边催促，回归原世界通道已经开启，是否立刻传送？望了望仙界那边的采访，感受着体内充足的屁力，我遗憾地摇了摇头，婉拒了哈。只见仙女姐姐还在继续，你这方世界几百年才飞升你一个，请问你成功的秘诀是什么？是内卷吗？我摇了摇手指，邪魅一笑，无他，唯屁多耳。全文完，达达听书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个故事再见。